听故事学中药。今天讲的是桃仁的故事。话说大唐开元年间，长安城外有个叫清水湾的河滩村落，村头老木匠张驼子正愁眉苦脸蹲在自家小院里。这张驼子啊，打小就跟木头打交道，雕花刻鸟手艺一绝，可这些年久坐弓腰，落下了毛病，腰腿时不时就疼得像针扎，尤其这2日疼得他直冒冷汗，连刻刀都握不稳了。他老伴儿王婆子也急，自个儿年纪大了，肠胃不顺，3、5天解不出宫，肚子胀得慌，看着老头子难受，他更上火，嘴里念叨：这日子可咋过哟，正发愁呢。村后山脚住着的药翁李老爷子拄着拐慢悠悠来了。这李老爷子早年游历四方，懂些草药，平日里村民有个头疼脑热都爱找他。他一看张驼子那架势就笑了：驼子哥，你这腰腿是淤血堵了路，气血不通则痛，王嫂子呢是肠子干结了，得润一润。说着他从怀里掏出个小布包，打开一看，是些扁扁的，表面带皱纹的褐色小籽儿。王婆子好奇：老爷子，这是啥宝贝？李老爷子捻起一粒：这叫桃仁儿，就是咱村头那老桃树结的桃子里的核仁。别小看它，性子平和，味道嘛，有点苦里带甜，专走心肝。大肠这几条经络，它可是活血祛瘀的好手，还能润肠通便，正对你俩的症。他让张驼子坐稳，取了些桃仁，用石臼捣成细末，又兑了点佳酿米酒，调成糊状，敷在张驼子腰腿疼处，一边敷一边说：这桃仁啊，活血就像给淤堵的河道清淤泥，敷上去能散瘀止痛。古时候匠人劳作，伤筋动骨，常用它外敷。张驼子只觉得敷处微微发热，疼痛竟缓了几分。接着李老爷子又抓了一小把桃仁，丢进陶罐里，加水慢煮，对王婆子说：嫂子，这桃仁煮水喝，能润肠子，让大便顺溜。他性子不烈，温和得很，老人家用着放心。王婆子半信半疑，喝了一碗，没过半天，肚子咕噜响，竟顺畅了。他喜得直拍手：神了，这桃仁真管用。李老爷子捋须笑道：桃仁名字简单，就是桃子的仁儿，但用处大，它活血去瘀，对付像驼子哥这种久坐瘀痛，润肠通便，治嫂子这样的干结。不过记住，桃仁根子偏凉，体虚的人要慎用，外敷一般用9条，增强药力。打那以后，清水湾的村民都知道了桃仁的妙处，家家晒些备用。张驼子的刻刀又舞得虎虎生风，王婆子逢人就夸：桃仁啊，是咱庄稼人的活血钥匙，润肠灵膏，